大家好，我是三藩市管治官朱嘉文。来自移民家庭的我非常了解华人社区的需要，我们很希望在三藩市落地生根，建立美好的家庭。过去十年，我一直带领市府发展多语言服务。去年我创立了家庭理财日，至今帮助超过800个家庭得到重要的财政资讯。我期望继续代表你的声音，支持我，支持华裔社区。